英灵在上，韩烨今日在此立誓，此后，在我大晋的土地上，法度必明，善恶有道。为众执据者，不必有烧手之患；为众抱薪者，不必冻死风雪之中。忠清公直之民，不必成不白之冤。韩烨此生，必让万方子民见盛世景，享太平年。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叩首！一叩首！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二叩首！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三叩首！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诸君，乘风好去，长空万里。俯身，看大好山河。这里的天空比京城多了好多星星，想是帝家军的忠魂所化。那些离去的人并没有消失，他们只是在天上看着我们。不错，炙热的灵魂永远不会消失，只会继续照亮世间彷徨的人。渊叔，你说对不对？啊？渊叔，送些吃食来。哦，来了。安乐姐比之前淡漠疏离了许多。小姐在境南10年的性子一直便是如此，直到小姐回京重遇太子殿下，让自己成了任安乐，她才开始变得活泼开朗起来。其实太子殿下也并不是个特别温柔逢迎的人，他是大晋储君，生来尊贵威仪。这1年来，不过是因为小姐是他放在心上的人，所以才处处和悦吧。殿下和安乐姐都是那么好的人，他们互相喜欢着彼此，但如今却活得跟仇人一样。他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错在殿下是大晋太子，而小姐是帝子元，这一切偏偏是他们无法选择的。就算回到10年前，让他们重新面对这一切，也是无能为力。
小姐，小姐，姐，你要去哪儿？打猎，东西太难吃了。我来陪你吧。约叔，你怎么不去啊？小姐又没叫我。真不愧是你啊，荒山野岭还能逮住2只野鸡。可惜不是在京城，如果在京城的话，我还能给你做个葫芦鸡和炖鸡汤呢。都让你包下来得了。哎，多亏有你这个傻小子在，我比来的时候开心多了。姐，你一个人背负着帝家的血债和8万英魂的冤屈，独自走过整整10年，这种沉重我没经历过，可能不太懂。但我从小就没有亲人，我知道孤独是什么滋味。你真的很懂事，很像禁言。姐，你就当我是一家人，你能多告诉我一点关于你弟弟的事吗？禁言啊，他刚学会说话的时候，就会软软糯糯的跟在我身后。每一次他犯错了，都会拉着我的衣袖向我讨饶。我记得有一次啊，什么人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，子源？梅花内味，好一个心胸宽广的陛下！此事似有蹊跷，切不可妄下结论。有什么可蹊跷的？世人皆知陛下视子元为眼中钉，派人刺杀他也是意料之中。殿下安排的人最会拿捏分寸。帝子元看到这块令牌，对韩仲远的恨那是更深，与太子之间的嫌隙也就更深了。待他从青南山回来，指不定要在大境翻起怎样的腥风血雨。我的手上已经掌握了西北边境帝家旧部的名单，你即刻将帝子元遇刺之事传讯于他们。这些人本就对韩仲远积怨多年，我们要趁机煽动他们起事。殿下，高明。只是现在仍然缺少一个可以将他们集结在一起的人。殿下，经我多方探查，我终于找到一个可以替代帝家女的人。你一定想不到这个人究竟是谁。你快说，别卖关子。正是因为世人皆知才蹊跷，因犯案一事，皇家在民间的声誉已然受损。若此时再派刺客行刺子元，那陛下之前所做之事的意义又在何处？他为何不在京城，便以欺君连坐之罪处死子元，而是要下罪己诏，迎忠魂归京？子元，你信我，陛下绝不会做出这样的事。
我只信证据。你手上拿的是什么？方才我和刺客过招，那并不是梅花卫惯用的招式。看身形和武功，倒像是那日在宫宴上行刺陛下的人。可那日宫宴行刺的人不是已经查清楚了吗？是忠义侯的人。可忠义侯已经死了呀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既不是陛下，也不是古云年，在这京城之中还有另外一股势力想要置我于死地？有这个可能。或许他们的目的不是你，而是冲着整个大境而来。大境看似固若金汤，可在京城，天子脚下竟有势力交错。看来他们觊觎大境许久了。你是说北秦？如此看来，这个忠义侯倒是有些可怜，机关算尽，到最后才发现他只是别人手中的一颗棋子，还白白做了个替死鬼。他活该。深秋风冷，烈酒伤身。子渊，今后你有何打算？若你是想回到大理寺，我可以。辞官，回靖南。回靖南。也对。也好，等此间事了，你确实应该回到靖南，毕竟那里是你的家。你想说什么？我原本以为你会愿意继续回到大理寺，和黄埔一起查案，或者是去到刑部，协助骆明熙。若你都不愿意的话，你觉得我会留在京城？我希望你能留在京城。但我知道，这是不可能的了。毕竟京城对于你来说，不是什么值得留恋的地方。子渊，我会向陛下请旨，免征靖南3年赋税。等你回到那里，便可带着靖南的百姓，一起重现昔日光景。那我便替着靖南的百姓，感谢太子的大恩大德。但这并不是对他们的恩惠，而是一种补偿。可是即便如此，这些补偿也不能弥补他们失去至亲的痛苦。此事与你无关，你不必介怀。我只是希望不会再发生当年那般事情。你也要记得你在秦南山下的誓言。你说过你会做一个正直清明、一心为百姓的太子，如此才能付得起8万忠魂。绝不敢忘。那我便可以放心的回靖南了。子渊，那年我在苍山之上说过的话不曾更改。
安乐，我能预见你会陪我创下大晋盛世，所以我以太子的身份恳请你留在我身边。若你愿意，我不愿。话说，自青南山归京，任安乐与太子竟一路无话。想他当初3万水师求聘梅阳牧场，连破重案擒贼，知本莫从。谁不想他留在韩烨身边，或为太子妃，或为古功臣，佳话常流传。哎，帝家终得昭雪，只是那任安乐，哦不，该叫他帝子元了。他眼下又该何去何从呢？至诏帝家军，深植忠孝，与朕谋莫帷幄，决胜千里，斩将破军，平定西北，功效尤著。帝大人，陛下让老奴传句话。朕与永宁情同手足，却不想世事弄人。帝子元，朕对不住他。帝大人，陛下还有一件事，托老奴代他一问。陛下问，8万英魂荣归京城，朕也恢复了帝家的名誉，你心中是否已然释怀？并未。我不愿欺瞒陛下，我心中从未放下。但是我已经不会再恨了。毕竟帝家之事已经尘埃落定，纵然有再多的恨，我无法再挽回家父，还有青南山下8万将士的性命。我只祈愿这天下太平，万物苍生，不要再发生类似的悲剧。好，老奴这边去回复陛下。有劳赵公公。父亲，我做到了。今日总算是结束了。不过，你刚才说的那番话，是认真的吗？你说的是不再记恨韩仲远那句话？你真的决定了？是啊。此次前来，我就是为帝家翻案。等此事了了，我就并无其他之意了。可你看着韩氏天下腐败不堪，民不聊生，你就真的放心把天下交给韩家？我相信的是韩烨，他定然会和韩仲远不同。你就那么相信韩烨？是，我相信他，他会缔造出一个清平盛世。可即便如此，如今北秦对大晋虎视眈眈，他想要太平盛世也没那么容易。如若他应付不来，你还会出手帮他吗？不会。韩家的江山让他自己来守，以后整个大晋京城，韩家都与我再无任何瓜葛。再过2日，我便回靖南去，这辈子都不会再出来了。明熙哥哥，你会跟我一起回去吗？想必这个时节，
长寺花也已经开了。那当然。等我把京城的事料理一下，我就回京南找你。届时我们再一起喝酒、骑马、赏花，好不惬意。情况如何？贾刺客的事情已经败露了，他没有上当，要启用另一个棋子了。什么情况？好像有老鼠，老鼠！哎，过来！是我。文书啊！云舒，你力气也太大了吧！我以为是老鼠呢，那当然要一击毙命了。你怎么鬼鬼祟祟的，不走正门啊？我怕你们不欢迎我。啊？殿下和安乐姐现在一副永不相见的模样，我怕你们也这么对我。谁说的？他是他，你是你。没被院叔打残吧？我身强力壮，他不是我对手。安乐姐，你真的要回京南吗？你都听说了？我舍不得你们，你能不能不走，留在京城？这京城之中，已经没有什么理由能让我留下来了。殿下呢？那为了殿下，你能不能……小姐，太晚了，您回去睡，我俩陪她。别太欺负他，好好聊聊。好。以后再敢提殿下两个字，我饶不了你。你们都要走了，还有什么以后啊？你是舍不得我们家小姐啊，还是舍不得我们家苑琴啊？都舍不得。我很害怕分开以后，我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看你大半夜的过来，可不是为了说这些的。看看这个，这是古云年背后的另外一股势力，我查到的全部线索。竟然是他，左相。我也没想到，他的势力竟然发展得如此强大。相爷，果然守时啊！如今大晋朝堂之上暗流涌动，我总疑心作相。子言此前怀疑的还真没错。之前我们都是盯着古云年打，却忽略了他。但他是否与北秦勾结，我还没有证据，需要你深入调查。多谢你，骆明熙。你不用谢我，这是我职责所在。骆明熙，你我之间如果没有……应该能成为最好的君臣。这世间本来就没有如果。还有，过阵子我就要回靖南了。
你要是真想谢我的话，就给我准备2盒上好的蜜饯。这可是我一番心血，别浪费了。你放心，案子我会继续查下去的。蜜饯拿西山白鹿来换。苑琴，你手艺也太好了吧？哎，火可是我烧的。火候也不错。唉，怎么了？你不够吗？还有呢。不是，我只是突然想起小时候的事了。我从小在五柳街长大，是钟娘带着我。小时候很少吃饱饭，有一次我饿着肚子，生了场大病，醒了以后，之前的什么事都记不清了，记不清父母，也记不清家在何处，更记不清自己的名讳。后来呢？你是如何遇到太子殿下的？我记得有一日，我和其他几个乞儿一起去庙会上玩，回来的时候发现太子殿下一个人在东郊的破庙里。我看见他穿着华贵，便想着从他身上偷些银子，却不料被他发现了。然后呢？然后殿下便问我：“你为何偷盗？”我说家中缺银，想帮着长辈们养活一众幼小。我当时以为殿下肯定会带着我去报官，没想到他却对我说，他要日后为我找个先生，让我好好读书，将来才好有出息。殿下这般说，你们太子殿下心肠这么好呀？可正当我们要离开破庙时，突然来了一群恶棍，他们看着殿下年纪尚小，却穿着华贵，便心生歹意。好在殿下身手不错，打伤了他们的头领，但那些人便发了狠，提刀弄剑朝我刺来。殿下为了保护我，替我挡下了那一剑。不对啊！可是人都说是你救了太子殿下，所以才进入太子府的呀。当时的情况是，殿下一定要我守在破庙，等着找他的人出现。殿下的禁卫军若是看到你一直守在他身边，全天下便会以为是你救太子殿下一命，他便可以顺理成章地把你带进太子府。温硕，你小子命可真好。是啊，殿下始终待我如兄如父，我觉得自己能遇上他，也是三生有幸。我跟苑琴遇见小姐，那也是三生有幸。不过遇到你嘛，可就有点倒霉。我堂堂温小公子，遇到你这种粗俗的女人，也算我倒霉。你说谁呢？说的就是你。好啦，往事也讲完了，告别也告别完了，你回去吧。哦，这就赶我走啊？快点走吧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？别打扰我跟苑琴睡觉。夜深了，回去吧。好吧。相爷，相爷，都已经准备好了。那就动手吧，省得夜长梦多。是。
什么人？住手！是谁绑了我？我这是在哪儿？别弄出声音，否则就杀了你！前几日，散落在西北城池的帝家旧部，纷纷收到传讯，说帝大人在迎忠魂回京的路上遭遇梅花内卫的刺杀。看来这刺杀的醉翁之意不在朝堂，在于山洞利用帝家旧部。看来，帝小姐想要回靖南，恐怕没有那么容易。她身为帝家的后人，如今的帝家之主，她本就不该回去。而且帝家军绝对不能落入他人之手。所以，大人要留在京中处理的事情是，我要帮子元重振帝家军，然后再把帝家军交还到他手中。当然还有铲除那些觊觎帝家军的人。骆大人，不好了！骆大人，太子殿下要当街杀了左相，大人您快去看看吧。这是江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殿下这是作甚？江玉，放人！殿下，不知道啊，何必这么步步紧逼呢？只要您点头答应，便是皆大欢喜呀。皆大欢喜？相爷是想让我随您一起叛国吗？啊？殿下，你可知道你现在的所作所为，何止是叛国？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放人！韩烨，你是怕我见到陛下，说出真相吧？我现在改变主意，我不仅要见到陛下说出真相，我还要当着这天下百姓的面说出真相。你敢？我有何不敢？我乃当朝左相，即便你是太子，又岂能全身而退？韩烨，我告诉你，若要回我，我必让帝家陪葬。能被你拉下地狱的，唯我一人而已。小姐，可以出发了。终于要离开这儿了。小姐可是不舍。这又不是家，有何不舍的？走吧。跳！姐，安宁，姐，安宁，哥哥出事了，他杀了左相，现被关进了刑部大牢。啊？
义子，当街行凶，大大包天，还不肯开口。好，那就让他在大牢里继续蹲着，让骆明熙继续审，上刑具审。陛下，万万不可呀！太子殿下身娇肉贵，从小千人敬万人供的，这哪能在牢里当囚犯对待？他还知道自己是一国的太子，他不是大街上杀猪宰羊的屠夫，在百姓面前杀了一国宰辅，简直是罔顾国法，胡闹！哎呦，哎呦，陛下，陛下！我当众杀人，全城的百姓都是证人。骆大人不必为难，公事公办即可。你不会无缘无故杀人，更何况是左相。为什么？而且你手里已经有足够的证据可以置他于死地，交给大理寺处理就好了，又何必当众动手啊？海燕，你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不能对我说？古云年自尽后，他营下大军竟无半点声响，这其中定然有人在暗中操纵。殿下，你说的事，与我有何干系？我与古云年可无……你是与他不同，但你的野心早在他之前。你为何要帮助帝承恩？如今又为何要绑走温硕？殿下，你既然提到温硕，那臣有句话，就不得不说了。帝家冤案昭雪之后，陛下对帝子元已是不满之极。她一介孤女，陛下还能忍；倘若陛下知道帝家之子帝晋言还在世，且在太子身边养着，结果又会如何呀？江云，你敢！你倒是说呀！现在陛下命我彻查此事，你不跟我说实话，我怎么救你出去？你若是想救我，温硕那儿有一样东西，或许有用，你可以去找找看。好，那你等着我，我会想办法救你出去。我一直以为大晋太子行事柔和，今日一事，你这决绝，我自愧不如。哥哥怎么样？有没有说为何杀左相？什么也没说。我去找他。你不进去看看吗？也许你问他，他会说的。我都已经打算要回靖南了，既然如此，不如不见。你帮我捎一句话给他，他曾答应过我，他要缔造大庆盛世，还天下一个清明，他还没有做到。
你还是放不下他，这般牵挂，如何回荆南？你来了，你受伤了？无妨。来，坐。牢狱条件简陋，你且忍耐几日，我尽快救你出去。你身为公主，尚且能在边塞风餐露宿，我作为你的兄长，为何不能粗茶淡饭了？你到底因何缘故当街杀了左相？难道连我你都不愿说吗？安宁，你为大靖做的已经够多了，不要再趟进这趟浑水里。听我的，你尽早离开京城吧，去到能让你开心的地方。你的事情我怎么可能不管？小时候都是你护着我，现在轮到我来保护你了。你长大了，我很开心。但是生在皇家有诸多无奈，万事并非尽力便能如愿。我理解你，但独自背负秘密的沉重，我更懂。哥，我们是亲兄妹。若是哪天你想与人倾诉了，我一直都在。好，快走。快去吧。安宁，不要和陛下起冲突。身为一国之君，他的无奈只会比我们更多。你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紫渊也希望你平安，不要辜负他。寒夜，为何在我每一次下定决心、毫不犹豫走下去的时候，你都会出现？所以温硕已经失踪1天1夜了。是，昨天晚上就没回来。你若是想救我，温硕那儿有一样东西，或许有用。先是左相，然后温硕。骆大人，你……寒夜从小性格沉稳，克己复礼，到底是什么原因，能让他在皇城内当着众人杀了蒋玉，而且一刻都等不了？更何况，和他寸步不离的温硕突然失踪，这两者怕是有什么联系。温小公子失踪后，千月阁将人府内外、方圆7里都搜遍了，可是还是没有找到。寒夜、左相、
还有温硕，我总隐隐觉得此事和紫园有关。小姐，如何？果然不出你所料，我按照你的吩咐潜入了左相府，发现这个左相问题大了，我竟然发现了假的梅花内卫令牌。原来真的是左相。本以为一个古云年已经够坏了，没想到背后还藏着左相这只老狐狸。他何止是只老狐狸？我们和古云年彼此算计的时候，倒是成了他眼里的螳螂和蝉。骆大人，是我苑琴。深夜到访，所为何事啊？太子殿下与温公子之事，我或许知道一些线索。哦，当年五柳街之事，世人皆以为是温硕救了太子，其实是太子救了温硕。但那些人别发了疯，提刀弄剑朝我刺来。殿下为了保护我，替我挡下了那一剑。你既然来找我，想必此事并没有告知紫园吧？是。那你为何告知我，却对他有所隐瞒？小姐这些年过得太苦了，如今好不容易下了要回靖南的决心，我不想见她再卷入京城的风波。我想，这亦是大人所愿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带她回靖南的。不过日后有你和苑舒陪着她，我也放心许多。时候不早了，先回去吧，免得她担心。是。骆大人，温硕小公子至今还下落不明，他的安危就拜托骆大人了。好。丁朗，你去查一查，当年五柳街温硕在那儿发生了什么事儿。是。你真的要放弃吗？殿下，我每次下到这一步就会下不下去，你分明就是在为难我。既然不想输，就去争取。就这样放弃，你真的甘心吗？啊！殿下，我下这儿。我输了。你这步棋看似莽撞闯入我的局里，却是大开大合、背水一战之下。不错。殿下，你不是也教过我吗？凡与敌战，若陷于危亡之地，必当激励将士决死而战，不可怀生，则胜。我一定要想办法出去。大人，怎么样了？温小公子还是没有找到。不过我们查到了一些别的事情。当年五柳街之事，是太子殿下一手谋划，并非苑情口中的偶遇。其实，我一直有一件事不解。太子殿下对谁都有几分疏离，可唯独待温硕，倒是不同寻常，如兄如父，
捧在手中，看在眼里。你说的没错，可即便如此，这些又跟左相有什么关系？让寒夜非杀了他不可。安宁给陛下请安，还请陛下保重龙体。你们兄妹俩，一个比一个放肆，让朕如何保重？朕知道你来所谓何事，不过这件事情就算是求朕也没有用。他当街杀人，而且是当朝重臣，就算是朕也不能罔顾国法呀。陛下，太子哥哥的心性您最为清楚，他所做之事都是为了大境，为了百姓。他绝不会滥杀一个无辜，也不会放过一个奸佞，定是那左相有罪在先，他才会有此举动。你说的朕又如何不知啊？朕就只有这一个太子，朕在他身上花了多少心血呀！过来坐吧。安宁啊，你看看，这些所有大臣的上书，都是要求朕严惩太子的。如果朕轻易放过他，就难以平息悠悠众口。他不坦白这件事情的前因后果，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，就算是朕一力保全他，他日他登上帝位，如何取信于民？如何让众人臣服啊？安妮啊，就算是朕，也有办不了的事啊。你明白吗？安宁明白，是安宁的任性逼死了皇祖母，让陛下为难，让兄长身陷囹圄，是安宁不孝。安宁，不是你不孝，也不是你的错。你生在这皇家，有太多的无可奈何。这么多年了，无论你做什么，朕虽然嘴上训斥，但是从来没有阻拦过你。那是因为朕想让你成为这皇室之中活得最开心的一个。可是没想到，到了最后，你却是活得最累的一个。安妮，你记着，无论京城发生什么，这么多年，你守卫边塞，护国为民，你安宁就是朕和大清的骄傲。看来你此前对左相的担忧是对的。原来那日在宫宴上刺杀韩仲远的，正是左相。没错，在华严山上刺杀你跟寒夜的，也是左相安排的。可怜这古云年聪明了一世，恐怕他至死都不知是替谁做了嫁衣。
要说刺杀圣上本就是死罪，若将此事昭告天下，寒夜杀他便顺理成章，也不必深陷是非之中了。你嘴上说寒夜的事与你无关，但心里还惦记着他。我不过就是不想朝廷被这些居心叵测的人所掌控，奸佞一日不除，百姓一日无安。你现在连说话都越来越像他了。据签约阁查出，古云年之前犯下的种种罪行，大部分都是由左相借着古云年这把刀来杀人的。怪不得之前我们如何查都有种查不清的感觉，原来问题出在左相那里。那既然如此，寒夜搜集好证据，直接交给韩仲远便是，为何还要当街杀人？子远，这件事由刑部来管，你就别参与了。我听说，朝堂之上，想要弹劾太子的人并不在少数。你放心，寒夜在朝堂之上绝非单枪匹马。子远，这件事儿，我不希望你卷进去。当然，这也是寒夜的意思。你们家主子当街被杀，府里的人连个小孩都看不住，都是一群废物吗？殿下，如今我方群龙无首，在京城能够信任的人只有您。这左相一死，确实许多计划都行不通了。骆明熙和任安乐似乎查到了什么，我们的身份很快就会暴露。太子当街杀人，这可是闻所未闻的奇事。估计眼下的韩仲远正在为如何压下此事而焦头烂额呢。殿下放心，我们的人会继续上书，力谏严惩太子。把消息散出去，就说太子是为了帝家而杀人，再逼韩仲远一把。如此一来，大晋朝堂会更加混乱。是。一个个都在逼朕，不抗！陛下，您息怒，千万要保重龙体呀！这个太子委实冲动了些，这下可好，朝堂上吵成了一片。想要朕惩罚他的也有，保他的也有，整天看着打口水仗，朕早就看烦了。陛下，您有茶。这个太子，不管他出于什么目的，也不能在众目睽睽之下斩杀江瑜。这下可好了，朕就算想保他，他也办不了了。陛下，朝中各位大人都在请求您圣断。圣断？这些大臣啊，只看到了眼前的律法，看不到全局。朕只有这一个太子，大晋只有这一个储君，岂能按照普通的案件去办理？陛下，骆明熙骆大人正在着力调查。骆大人现已查明，除夕刺杀案、华元山刺杀案皆为左相所谋划。坊间传闻左相谋逆，也是风来有因呐。如此说来，太子当街斩杀江瑜，也算是情有可原。是。这些大臣怎么说？现在朝中大臣有的表示赞同，有人却觉得若高高拿起，轻轻放下，此先例一开，那人人要是杀人之后都以谋逆之罪为之，那我大晋岂不乱套了？这个说的倒是有些道理。就算是江瑜有罪，也应该经过三司会审，而且太子掌管着三法司，更不能知法犯法，逾矩行事。
仅凭骆明熙一家之言，绝对难以堵住悠悠众口。陛下，坊间还传闻说太子手刃左相与帝家有关，此前已闹得满城风雨了，不由得忍不说呀。吩咐下去，让骆明熙继续查，查妥当了，再来回复朕。遵旨。大人，该失真了。回来再试吧，我出去一趟。大人要去哪儿？群臣逼韩中远，3日之内务必要找出左相所有的谋反证据，以及太子杀人的动机。左相罪行证据确凿，太子殿下又深得陛下倚重，在朝中素得人心，为何会有朝臣在此时谏言？都是左相生前笼络的那些朝臣。不过他们在这个时候站出来，背后一定有人在怂恿。或许此人才是藏身暗处借左相发力的源头。等我回来。你来做什么？我此次前来，是要问你左相的事儿。你不用紧张，我不是来跟你翻旧账的。你跟左相那些刺杀的事儿，我不关心。我来是要问你，所有跟左相接触的经过，包括那些不起眼的细节，都要一五一十地告诉我。可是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呢？如果你告诉我，我就让你知道你从何而来。你真以为我想知道？如今你谁都不是，鸟倦知还林，虎死必首丘。你不想知道？好。小姐，您多少喝口茶吧。苑琴，去找骆明熙。小姐。苑琴，你还记得当时太子选妃时，左相推举了谁参选吗？北秦公主。小姐，你的意思是左
左相疆域多半跟北秦有关。现在有证据可以证明左相谋逆，但左相又和温硕有什么关联？温硕身上到底藏着什么秘密？当年五柳街之事，世人皆以为是温硕救了太子，其实是太子救了温硕。当年五柳街之事，是太子殿下一手谋划。太子殿下对谁都有几分疏离，可唯独待温硕如兄如父，捧在手中，看在眼里。太子为什么要特意设计收温硕入府？左相想利用我是帝家后人的身份，联络帝家旧部。帝家后人，温硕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放人！韩烨，若要回我，我必让帝家陪葬。你敢？10年前的温硕，是他？不可能！温硕，温硕，温硕，姐，这是怎么了？姐，我去找大夫。温硕，姐，我别说了，进府再讲。原来韩烨当年竟将最大的不可能变成了可能。温硕，你好点了没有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可知当时是谁把你绑走的？我只知道，那群人的衣着和那日在密林里假扮梅花那位的人一样。安乐姐，他们是同一拨人。我知道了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来处理，你不用管了。安乐姐，我在街上听说，殿下杀了左相，被关进了刑部大牢，重臣力荐，要陛下废除太子，这是真的吗？这件事情，陆明熙已经在调查了，你不用担心，殿下他会无恙归来的。相信我的话，你就先好好养伤，等着殿下回来。好，好好歇歇。来，我先扶你躺下。明熙哥哥，我怀疑左相勾结北秦，已让院叔知会了琳琅。做得好，希望他查的证据能够保得韩烨全身而退。时间不多了。大人，任大人，我们遣人去甲库查了左相的告圣文书，又抓了他贴身仆人讯问，发现他发迹于西北边陲之地，因太祖广揽人才，才在20年间步步攀升。他的母亲竟是北秦人。我这就去搜左相府，总能找到一些他和北秦人勾结的信息。照顾好文硕。韩烨，我们一定能救你出来。什么情况？陆明熙抄了左相府邸，查出来不少东西，包括我们获取的西北情报。那如此说来，这骆明熙便可对外声称，左相当时在传递情报，而太子当街杀了他，是在阻止情报的外泄。这一局还是让他们给翻盘了。既然他的身份已经暴露，
那帝家就部这一步就不可再继续下去。你去善后，告诉下面的人，不可轻举妄动。是。还有，之前搜集的所有情报都传回北秦，西北兵变之事提前。是。骆大人已经查实，江瑜之母实乃是北秦之人，江瑜他自己就是北秦的细作。这多年以来，他一直暗中勾结北秦，多次泄露大靖的机密。殿下就是知道这一点，才在当街斩杀了江瑜。这个江瑜，在我大晋为祸这么多年，实在是罪大恶极，死有余辜。陛下息怒啊！江瑜他罪该万死。太子殿下手刃逆贼，为国除害，阻止了军情外泄，太子殿下无罪有功啊！赵福，在传朕的旨意，释放太子，同时将江瑜的罪证交予大理寺，尽快制出诏书，颁布京城各处。是。等等，给安宁传朕的口谕，让他好好查查西北边境军情的事。遵旨。殿下，太子哥哥，殿下，您受苦了吧？您有什么想吃的，回府让我给您做啊。我没事，都瘦成这个样子了，还说没事？我真没事。倒是你啊，我听说你是自个儿逃出来的。臭小子，没有白费我的教诲。那是当然，也不看看我是在谁身边长大的。怎么了？无事，走吧。这几天，大人因为太子殿下的事情劳累颇多。我做的这些，和寒夜当年为子元做的那些事儿相比，根本不值一提。大人何必妄自菲薄？当年是您让帝小姐免受岱山囚禁之苦，也是您这10年来一直为帝小姐在京中铺路。可10年前，抄斩帝家的圣旨一出，全天下的人都盯着太子府，因为太子凭一纸圣旨保下了帝家姑娘。在这风口浪尖上，他在做任何事儿，都会惹人注目。可即便如此，他还是做了。我记得当时的传言说，帝竟爷因病死在了太子府。没错。可1年后，寒夜就把死人变成了活人，而且还当着天下人的面留在自己的身边。这份谋略和胆量，我自愧不如。可大人当时也将帝承恩换作帝子元，那不一样。我做不到他那般谋划，把死人变成活人。这么想来，太子殿下当年救下温硕之时，也不过才10几岁。是啊，10几岁的他，依然为子元做了那么多。
殿下，殿下，您快吃啊！这几日您在牢里肯定没吃好吧？快多吃点。看来，即便你被歹人抓了去，心里面依然惦记着精进厨艺啊。哪有啊！我惦记的明明都是殿下。殿下，您先喝口热茶。哦，这是我熬了几个时辰的鸡汤，您快尝尝。我不过是被关了几日，你这也太上心了。殿下，虽说你只是关了几日，但对于我来说，真是度日如年。要不是为了我，要不是江瑜抓了我，你不会在大街上杀他的。此事与你无关。在你之前，我已从骆明熙手中取得左相作恶的证据。他为了钳制我，将你掳走。但他既然将手伸到了西北军中，我势必要斩杀他。那日，我被抓走了，被关在一个小屋子里，听得见，说不出；动得了，出不去。那个时候，我真的觉得，自己难道要死在这里了吗？当我意识模糊的时候，我想起了殿下您。虽说我是个孤儿，但我从未觉得自己是一个人活在世上。殿下，你教我养我，庇护我成长，这些温顺都记在心里，感恩肺腑。傻小子，说这些做什么？殿下，我只是想说，您千万不要出事，更不希望因为我而出事，不然我会一生有愧。不说了，殿下，你快吃吧，我给您夹。趁热新鲜的，还有这个，您快尝尝啊。子源，今言长大了，长得很好，你放心。等我找到合适的机会，我就把他交到你手里。林良，我终究还是没把温硕就是帝金言的消息告诉子源。您这么做，必然有您的考量。不过是我的私心罢了，因为我怕一旦让他知道寒夜这么多年为他所做的，他就更放不下了。将军，栾北，你怎么有点心不在焉的？属下是在想，太子殿下的事能够圆满的解决，将军总算可以安心了。是啊，太子哥哥无事，我也可以安心的回西北了。只是一想到江宇在我大境兴风作浪多年，我便如鲠在喉。北秦人敢在我朝堂上安插奸细，说不定我眼皮子底下也安插了人。属下即刻去清查晋中左相余党，绝不让北秦人再有机可乘。京城有太子哥哥和骆大人，
我放心，但是回西北却是一刻都不能再耽误了。回去之后，你务必在军营上下查探清楚，一个都不能放过。是。我要回西北，紫园也要回靖南了。从此我们又要天各一方。哥哥，这几日发生了这么多的事情，你都没来找我，我都担心死了。哥哥，太子殿下已经没事了吧？他没事了。那就好。对了，哥哥，那个左相真的是我们北秦人吗？那他被太子殿下当街斩杀，接下来会不会连我也会被赶出京城啊？